微笑已不管了，磨練到如對我敷衍也長知了。如沒有回報，也為你全力去做。誰料你回答好心好報，這麼客套。迷戀都不知怎好，就快想你想到找腦部專科洗腦。以太極去灑出變數，恃着我愛你不敢控訴，如進攻你亦應付得虛無。唯恐我攤牌攤得太早，現在退出他可否察覺？